小小这只我随手一只就变换成坐骑，白色精灵载着我们飞过吐去的风凉气。骑马通向上有几只野鸭闭着眼睛记录天斗牛场吹响好像万无有事的胜利。白狼教堂钟声缓缓敲来新年的轨迹，它提示着现实我送给小烈火的手臂。当我们闻到就像木头类飘香的雪莉，眼前奇妙世界有很多万物般散去。哦耶，醒来交个仔细，篝火正道，对我不过消极。